接下来呢，主播用我们这一款 ISK AT-XT 的声卡和我们这一款 ISK 105 Pro 的一个麦克风和我们的一个 S1M2 的一个耳机半入式的耳机，给你们唱一首歌，给你们感受一下宝贝们，来，那我们就唱一首陆飞文的嘉宾分手后第几个冬季，今天是星期几，偶尔会想起你，你突如其来的简讯让我措手不及，愣住站在原地。当所有人都替你开心，我却在傻傻清醒，原来早已有人为你订做了嫁衣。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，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。那这喜帖一步走进他精心布置的场地，可惜这是属于你的风景，而我只是嘉宾。我放下所有回忆来成全你的爱情，却始终不愿相信这是你。好久不见的你有点疏离，我手寒暄如此客气，何必要在他的面前刻意隐瞒我的世界有过你。